嫁给了24岁的他。哼，偷着乐吧。我们对婚后生活无限憧憬。想多了。婚前花枝招展，婚后鸡头白脸。大人们都说婚姻是爱情的坟墓，他们说的对。老公，老婆，老公，你看看我有什么变化没？看啥呀，天天看看嘛。看啥变化啊？你今天刮胡子了？去，一点都不关心我。哎呀呀，我觉得我最近有点老了，我得出去美个容，打扮打扮，然后修个指甲，买个发卡，配点首饰，烫个头发。你怎么天天就知道花钱呢？花钱，花钱是女人的天职。你为什么这么傲娇啊？因为姐美丽呀，所以姐傲娇。哎，老公，看咱家这么乱，你也不知道收拾收拾。哦哦哦，那好，咱俩分下工啊，我去熨衣服，完你把衣服洗一下啊。你是在让我去洗衣服吗？你不知道女人的手怕凉吗？那水那么凉，那手会冻裂的。那冻裂了之后……哎，行，那我去洗衣服，你把衣服熨一下啊。你是在让我去熨衣服吗？你不知道手怕烫吗？熨斗那么热，手会烫破的。那烫破了之后……你怎么这么傲娇啊？因为姐美丽，所以姐傲娇。哼，气死我了。老婆，别生气了，不洗不洗呗，是不是？哎呀，老婆，这么冷的天，你咋穿这么少啊？你要什么我都织给你，我什么都会织啊、哦！你什么都会织，你不早说，你看看大冷天把我冻的，给我织个毛衣吧。我给你系个红绳吧。啊，你还要什么？还要什么？织个围脖。我还是给你系个红绳吧。你还要什么？还要什么？你给我系个红绳吧。我给你织个帽子吧。行。妈呀，我不会呀。那我冻着吧啊。别，媳妇别冻着呀，来给你系红绳啊、哦、老婆，哎，红绳。金珠呢？你没说要金珠啊。这还用说吗？你不知道红绳跟金珠才是绝配吗？如果红绳没有了金珠，那就像花儿没有了芬芳，鱼儿离开了海洋，鸟儿没有了翅膀，小孩没有了亲娘啊！你知不知道啊？你跟我吼，你不爱我了。我爱你。你不爱我了，你不爱我了。媳妇，你别闹了，咱家不少事儿呢，那狗还没喂呢。徐宏凯。我现在在你心里连一条狗都不如是吗？我都没有狗重要吗？今天你必须给我做出个选择，你是要我还是要狗？你犹豫了。我今天晚上不睡觉了，我把你的狗打死。你打死狗干啥呀？你果然不爱我了，你都不问我为什么不睡觉。来，你都会给我做早餐的，什么无凡油条、面包片、果酱沙拉、土豆块、牛奶，新鲜的像现挤的，万箭穿心的荷包蛋啊！你今天怎么这么对我？你今天必须给我个解释！我不听，我不听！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你倒是给我解释啊！我不听！你解释，你说呀！我不听，你说，我不听，你说，我不听！别闹了。你为何变得这么妖刀，忽然这么傲娇，为啥这么傲娇？傲娇就是霸道。对我他态度早已没了耐心，还怪我任性傲娇蛮不讲理，我幼小心灵承受如此压力，就是傲娇。不服你就单挑，我就傲娇。
是胡闹胡闹。我开我的宾利，我打我的的，这婚前的差评，这样就不如分离。你说什么？分离这种话你都能说得出来？你不称职。我多爱你呀、啊！光爱我就够了吗？好坏相间，贫富不移，能伸能屈，魅力无敌的才是好老公啊！我不就这样吗？你差远了，好老公应该是这样的。老婆，醒了。啊？笑一个，别说话啊，别咬着舌头。来，乐一个。我像你这样了吗？我一起床都是满脸的微笑，乐。老婆。叫老公。老公。那个，咱非得这么玩吗？必须的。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我的手指甲好像劈了耶，不是真快呀、啊、不行，我也得做个指甲，买个发卡，添添首饰，烫个头发。啊，烫个胡子。老婆，咱不能天天这么花钱呢。花钱？花钱是女人的天职。为什么这么傲娇啊？因为我美丽，所以我傲娇。老公，我都饿了，也不知道给我做点吃的吗？啊啊啊！行，我去炒菜啊，你先去把菜洗一下啊。你是要我去洗菜吗？你不知道女人的手怕凉吗？水那么凉，手指会冻裂的。手冻裂之后，手指盖会冻翻盖子的。好，我去洗菜，你去炒菜。行吧，你是让我去炒菜吗？你不知道你的手怕烫吗？有那么热，手会烫破的。手烫破之后，手指盖会烫卷鞭子的。你怎么这么傲娇啊？我美丽，所以我傲娇。气死我了！啊，气死我了！老婆，别生气啊，别生气。你想吃什么，我给你做，我什么都会做。给我来个锅包肉吧，我给你煮个方便面吧。啊，哦，换一个。我来个糖醋排骨。要不我还是给你煮个方便面吧。你再换一个，还想吃什么？你给我煮个方便面吧。我给你做个荷包蛋吧。行。我不会呀。我喝水吧。好，我给你煮个方便去。我气死了，这心气死。来，老婆，来你的面。老婆，榨菜呢？你也没说要榨菜呀、啊。这还用说吗？啊，不知道榨菜和方便面才是绝配吗？如果方便面没有了榨菜，那就像花儿没有了芬芳，鱼儿离开了海洋，小鸟没有了翅膀，小孩没有了亲娘啊！你这词儿真难背。你要求咋这么高呢？我多么优秀的一个老公啊！啊，我综合系数多全面呢。是，就剩面了，啥也不会。我好坏相间呢，我没有定义。我贫富不移。分跟谁比？我能伸能屈，有爱才屈。我魅力无敌，那是作息，知道吗？你把你自己打扮得挺立的，感觉自己埋汰别人。你看咱这个家，来，你看看，来，全是灰呀、啊，这屋这空气都辣眼睛啊！来，你再看看这狗，来，你看这狗造的那都造枪毛了，啊，这是什么屋子配什么狗啊？这是个母狗。最起码你也得给他梳俩小辫，要不他怎么找对象？你说你连他都照顾不好，你怎么来照顾我？你说呀，我在你心里到底重不重要？你说呀，你犹豫了。
今天晚上我不睡觉，我也要把狗身的毛给它拔光了。你不用说了，你肯定不知道我为什么不睡觉。啊，你说你一天你还带个红绳，你土不土洋不洋的，你干啥呢？你避邪呢你呀？啊，你避谁呢？就咱俩，你避我呢你呀？你今天必须给我解释，你给我解释。我不听，我不听，我不听。你给我解释。我不听，我不听，我不听。你给我解释。你敢对我吼，咱俩这就离。辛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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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请介绍一下你们自己的这个团队。我叫徐宏凯。我叫王思梦。我俩是麻辣小夫妻组合。